Hello， 新浪娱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华晨宇。你以前玩六吗？或者常玩吗？可厉害！我小时候玩这个可厉害，它是我这个时代，对，是我这个时代。其实我小时候就是玩这种，它叫小霸王有红白机。所以你刚开始知道自己抽到《Pomelo》这首歌的时候，你是比较兴奋呢，还是说因为它又是一段跟之前大圣属于一小段的旋律，你还是觉得我靠这方面？对，我刚拿到这首歌的时候，我是脑袋里面过了一遍，我想，有这首歌吗？我想，可能是后期谁写过这首歌吧，我以为它是一首歌。当他放出音乐来的时候，说，其实就是那个旋律，然后我说，完了。这有点像我去年碰到那个齐天大圣是一样，然后我就想，好，可能又要重新创作了，然后我就赶快回去打这个游戏，玩一下，体验一下，再加上自己想玩一下，然后再好好的听一下每一关的音乐，去找一个我觉得能拿来改成我想要的东西，然后就挑了一些音乐素材。完全不一样！天哪，能说出这种话来的人一定是不懂音乐的人。我还要跟这样的人解释，等于我要给他上一课，其实挺难的。我给他要给他学好多，要教他好多东西。是觉得可能就是形式上就是会笼统的理解的都是这样。那可能这样的人脑袋里面，也许只有说唱跟唱歌，快歌跟慢歌，情歌跟摇滚，情歌跟什么跟嘻哈，对，可能只是对音乐类型有了解，并不是真正能听懂音乐上的。没关系，我用钢琴都能弹摇滚。你说那如果说我要是不解释，我说我这是摇滚，可能这个人以为我在唱一首情歌，对不对？对不对？是一个道理吗？那我要再给他解释一下，多累啊！完全不一样，两个歌。只是都用了摇滚元素。那如果看就你在创作这首歌的时候，你自己有写一些关键词，比如什么勇士啊，或者是什么？因为你有想过自己真的尝试，比如完整去创作一个东西吗？因为像比如平时你在回答问题或什么的，因为像粉丝会觉得其实你的表达能力，包括你的语言组织能力都是不强的。就说话 OK， 但我写不了词儿。我只能讲白话，而且我的词汇量很少。对，就是每当到我要讲词语的时候，我会要想很久，那个词是该完整应该怎么讲。对，就是我只能讲白话。但是你对一首歌，你的概念是自己是有的，而是比较歌曲是有的。对，而且虽然说你很随性，比如说给那个创作者抛出去一个关键词，但可能你对他的要求也是很严格的。对，其实我等于定了他的主题，因为我会定一个歌的主题，这个词你要往什么样的方向写，不能偏题，偏题可能就要重写。对。那你一般比如折磨你们创作人，就你印象中最夸张的，大概能给他折磨出几版词来？哇，非常多。我想想，比较慢的，比如巨鹿这个词就写了好多版。好多人来写这个词，然后最后选了一个最接近这个感觉的词，然后而且选完之后还让他再修改。短时间内你是不会想到要自己去尝试做词？不要，因为我觉得我的词跟不上我的曲。对了，因为我觉得我的曲很多词是达不到的就是那场歌声那场，因为那场正好赶上是你演唱会当日，整个人是个很疲惫的状态。对。但我知道张国荣对你的意义其实是蛮大的。所以刚拿这首歌的时候，会不会有点焦灼？就可能就是真的身体原因或者整个精神状态跟不上。会有，我其实那一天，有一点点担心，就是那天我知道我自己非常疲惫，嗓子状态也不是很好，然后，一看到张国荣3个字的时候，我就一下完了，竟然要唱，偏偏在这种时候抽中了他的歌，对，然后我就那天晚上会有焦虑感，然后再加上，因为这个歌其实不用改，因为通常我碰到张国荣的歌，我不太愿意去大改。你是特意的是吗？就是因为可能我会因为我也觉得那首歌没有太大感动嘛，然后我还会有一点点担心，说会不会因为真的身体状况有一点撑不住？不会，稍微我并没有考虑自己身体的问题，主要是我觉得从音乐性上，从音乐角度上来讲，我觉得这首歌不应该去碰，因为它已经非常好了。但其实过去这么多年，你自己因为其实也是一直一个比较平衡的工作状态，你身体有出过这种状况吗？
第一次，因为其实主要是因为我演唱会的就是我演唱会连开2天，我演唱会的第1天是出了一些问题，对，那一整场耳返都出了问题，其实是话筒的问题，因为那个话筒的收声太强了，就是它太敏感了，就像这样的话筒可能放在小的一个这种影视棚里面用是非常好的，因为它其实是世界最顶级的话筒吧。然后但是我那个场子是4面台，整个音箱外面就是其实我耳机里面听到的和观众听到的东西是不一样的。对，就是观众听到的东西是会有延时的，等于说那个观众听到那个音箱的声音传进了我的话筒里面，等于延时的东西传进来，我耳机里面又有自己的声音，外面也有自己的声音，全部，所以一堆东西放在我的耳朵里面是混乱的。对，就我看彩排的时候，就你刚开始发现自己有耳鸣，当时就脸色煞白，就好像真的眼瞎傻。对。那瞬间你有没有真的会担心说啊，我的歌手生涯就结束是吧？其实我有闪过那么一瞬间，但我其实更多担心是这个歌我会唱不好。但其实歌手生涯结束就无所谓了，这就结束了吧？就唱不了就只能唱不了，那就没办法。但是这个歌如果，因为我还是不希望在唱这首歌的时候是个不好的状态，对，所以我会有点担心。因为其实你这首歌之后唱是那个很吵，其实因为你可能戴了一个面具，然后就也可以理解成一个比如怪人呀或者是什么。其实不管是夜半歌生态这个故事也像这么怪人，包括这个也是有点像怪人，对，包括你自己之前专辑里面卡西莫多也是怪人，对。可是我就不理解你为什么这么爱这个人物这个角色？因为他是小人物啊，我很喜欢小人物。但他是有个很大缺陷的小人物。因为小人物他有很多别人做不到的力量，小人物是有很强的力量的，这个力量，并且是很多你眼里面所谓的大人物没有的。那你是因为比如第一张专辑当时接触到这首歌，唱这首歌之后，了解他的故事之后，就是跟他有一些比如说灵魂上的一些共鸣，还是说在之前你就已经对这个？我还是因为可能是因为第一张专辑，因为我第一张专辑里面很多的歌，我就想表达一个小的东西。对，我之前有说卡西莫多、微光、烟火里的尘埃，它其实都在表达一个很小的东西，因为我很想，因为它跟我的性格是接近的，所以我喜欢就是在找共鸣嘛，其实就在找共鸣。那我很希望自己是一个这样的比较微小的东西，但是它会有不一样的力量。就好比那个时候刚出道的时候，可能很多人觉得花花很像一个小孩，但是在台上是很不一样的，会有能量。那其实我觉得他跟我当时的心境是一样的。对，就会也是刚开始出道的时候，可能很多人把你会当一个比如怪怪的小孩，对，比如凯西莫多大家也会把它当成一个怪人，所以会有一些心理上的。对，我很有共鸣，我对这个人物太有共鸣了，就是感觉能特别能理解的那种感觉。因为你刚开始说戴面具有一点也是为了让台下的观众从视觉听觉上有比较统一完整的感受嘛。但其实当你自己真的戴上面具的那个瞬间，你会不会唱歌也会真的是更有感觉？对，我当时就是说，我说这个面具如果我摘下来了，我要是全程不戴这个面具，我根本就唱不好这首歌，因为我会没有这个代入感啊，我会不知道我该用，就是我不知道我在台上面应该用什么样的一个表情来唱这首歌啊，然后所以我会没有感觉。当我戴上这个面具的时候，我就知道我该怎么唱啊，然后能够让观众能够感受到我要表达的东西，所以这个面具其实等于这首歌啊，其实很重要。对，我看到你，但是我看到你就是比如歌曲唱到中间的时候，你自己有把面具摘了。对，这个设计是有一个什么？因为我想的是，这个面具我摘掉之后，当我走回来，因为到最后面了，其实你很多东西你需要去释然，就是它前面是在讲述的是一个，有点卑微的一个感觉，因为或者是不自信的一个感觉，因为你在一个角落里面，你只能自己去喝着酒，然后呢看着这个世界，是很卑微的。那其实
最后你摘下面具的时候，你走到前面，其实是在去释放，让大家知道，我就是开始讲这个主题，我就是我丑，但是我真的是很温柔，我并不是一个不好的。比如像《霸王》那首歌，其实最开始知道你要用这种方式去演绎的时候，其实我们是有点怕尴尬，因为它有点像独白。对对对。但其实你整体完成的都还蛮好的。因为我是看了这个歌的歌词，看完之后，我才突然来了这么一个灵感，决定改成这种方式，是因为我觉得它的歌词很直白，它没有太多很华丽的词语，然后它就是在很简简单单的讲了一个故事，但是往往说唱容易让人忽略掉你的歌词，因为太快了，太快之后可能观众，除非你是拿着歌词在看着他说唱，你可能会能看懂，但是如果你只是光听的话，你可能很难能够秒懂他在讲什么。然后我就觉得这么好的一个词，它明明是在反映一个社会现象，那我觉得我应该想让短时间之内能够让观众能够非常快速的懂这个词，懂我在干嘛，懂我在讲什么，所以我想用一种更极致的方式来去表现，然后我就决定用这样的一个讲话的方式。之所以觉得它很难，是因为我又要唱，我又要弹琴，我又要表演，然后而且我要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在一个我没有人跟我对戏的一个情况下，只是我自己说，让观众能够很快的进入到这个情境里面，其实是挺难的。而且那个我讲的那些话要卡在一个音乐的节奏里，还不能太随意的去讲，就不能太随性的去想怎么讲，语速还得控制，要控制每一个拍子里面，对，但是又不能那么，因为它控制的太死了，你就会变成一个有节奏的东西，又不能太节奏，所以很难把控的。这个我那天一直在，我就直接把那个钢琴放进了我的那个房间里面。那一天我改完之后，我就一直在房间里面不断的去弹，不断的去自己练习这个表演。对。但演完之后，像那个凯尔姐，她也说说你是最会演戏的歌手。其实你自己有没有想过，可能之后，因为大家很期待啊，所以你就真的尝试一些什么音乐剧之类的，有想过？其实音乐剧我有想过，然后对音乐剧啊，什么演戏啊，其实都有想过。然后觉得很多东西，它就是要还是要学习一下之后，想演一个自己觉得很喜欢的角色吧。对。要不要就是说一个，就是欲求还休的说一个，比如关于四正的惊喜，就做完那一版。我现在有一首歌我自己蛮喜欢的，是我把它做成了一个上下集的一样的感觉。准确说是我把它分成了2首歌，但这2首歌其实是在讲一个故事，讲一个对，啊。我觉得这尝试蛮屌的。但是在音乐上它也有很不一样的变化，但是你听完之后你会发现，其实这2首歌，你听了觉得它就是2首歌，但是你仔细听完之后会发现这2首歌其实是一首歌。不用通过词，只通过旋律、音乐，就通过音乐能感受到它是一首歌，就是会有很神奇的地方。那你刚刚也说，比如像音乐剧演戏可能需要再磨一磨啊，但是比如这样大家也会很期待，就是说自从看了你的一些表演之后，比如像你新专辑会不会在 MV 上可能会更下一些功夫，可能自己也会去扮演一些角色呀，或者是什么东西去做它。MV 对，MV。就大家还蛮期待你在 MV 里能出演一些比较走心的角色。就像你第一张专辑不也当时拍了一个类似于像这个MV 我从来没想过，MV 都是后面的事情。就是其他团队该怎么给你搞怎么给你搞，你自己现在音乐就怎么搞。对，我只想音乐，我脑袋里面的画面也都是音乐的画面，但我有时候并没有太想把画面给具象化，就失去了一些想象的空间。对，所以大家知道我的人应该知道我很少拍 MV。